日本首相岸田文雄11月26日傍晚以视像形式出席亚奥会并发言，对中国人权议题表达强烈关注。他在发言时称担忧香港及东突厥3人权状况。此外，他对于改变东海及南海现状的单方面企图表示强烈反对。美国联邦众议员高野等一行人25日至26日访台。台湾外交部周五表示，美国议员与台湾总统蔡英文等举行会晤，就台美关系等重要议题交换意见，并前往桃园采访虎头山创新园区，了解台湾新创产业的发展现况。据报道，中国解放军再次在台湾海峡进行备战警训。中俄印3国外长以视频方式举行第18次会晤。中国外交部发言人赵立坚表示，第18次中俄印外长会谈讨论抗击疫情、多边主义等国际和地区热点话题。然而，国际观察人士指出，由当前美中之间许多领域的问题引起的亚太紧张局势将成为议程的主要议题之一。俄罗斯、阿塞拜疆、亚美尼亚3国领导人在索契举行3方会谈，并发表联合声明。根据联合声明，3国领导人同意就划定2国边界成立相关委员会。面对日益增加的朝鲜和中国威胁，日本准备加强防御能力。日本首相岸田文雄11月27日在陆上自卫队朝霞驻地出席检阅仪式，并发表训示。考虑到日本周边安全环境急速变化的现状，岸田文雄强调，在这种情况下，我们将不排除，而是考虑所有的选项，包括拥有所谓的敌对基地攻击能力，并加强必要的防御能力。土耳其总统埃尔多安和土库曼斯坦总统在2国代表团举行会谈和协议签署仪式后，在欧古站大厦举行了联合新闻发布会。埃尔多安说，我们决心采取必要措施，将我们与土库曼斯坦的贸易额增加到50亿美元。国际女子网球协会发言人本周六表示，协会负责人西蒙针对中国网球选手彭帅指控中共高级官员性侵后的处境仍深感担忧。这位发言人强调，国际女子网球协会仍持续对彭帅的自由、公开和直接交流能力深感担忧。据悉，现年35岁的网球名将彭帅在公开指控中共原副总理张高丽实施性侵后，被从公众视野消失长达2周。而在上周日，中国官方媒体公布了多张彭帅出席北京一场网球赛的照片，彭帅并在当天与国际奥委会负责人视频通话。